水牛两母子正在路上溜达，岂料草丛里突然传出动静，随后两头雄狮接踵而至，快速朝母牛发动猛扑。面临突如其来的狂风暴雨攻击，母牛顿时被吓得大惊失色，根本容不得半刻犹豫，母牛就疯狂转圈，尝试将两头雄狮甩开。然而，身为经验老道的顶级捕食者，死死咬住猎物的脖子及背部，便是他们狩猎的必要手段。一旁刚出生不久的小牛犊看到自己妈妈的遭遇，瞬间潸然泪下。可惜，在弱肉强食的动物界，捕食者绝不会有任何一丝心慈手软。尽管小牛犊已经哭得泣不成声，也都无法阻挡两头雄狮的暴行。或许此时小牛犊的处境还算安全，但不懂得逃跑迎来的无疑是残酷的对待。然而祸不单行，眼看母牛命悬一线，附近的另一头雄狮也闻声赶来，加入了战斗行列。面对三头雄狮的猛烈输出，水牛母子的命运将不言而喻。